宝贝，妈妈曾经告诉过你保护自己安全的5个危险警报，你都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那视觉警报是什么呢？想要看我的，或者让我看他的隐私部位。言语警报。谈论我的隐私部位。触碰警报。想要触碰我的，或者让我触碰他的隐私部位。独处警报。要求我单独和他在一起。拥抱警报呢？试图抱我或者亲吻我。对的，宝贝，记住，当有人触碰到这5个警报的任意一个时，就证明他是个坏人，你一定要想办法离开，回家第一时间告诉爸爸妈妈，好吗？好的，妈妈，我知道了。